巨无霸牛骨髓。太香了，这牛骨髓啊一定要做成麻辣口味的最好吃的。原油牛骨髓又来了，今天是我妈给我糊的，哇，一整坨，看到吗？很香啊，姐妹们，挂掉了。我妈今天给我卤的几块都挺大。妈，今天牛骨髓咋这么香呢？确实里边有多余，好多垮不下来的。这咋还剩半拉呢？哇，它是个油汗，瞅瞅，呼呼啊料。这回谁要再说它是假的，我就呼一个给你们看。虾鸡蛋糕呼呼这么下油啊，老香了！今天这骨髓嘛，绝了！牛骨髓，双釉畅清饮。
吃个牛骨髓。哎呀，老热了这把，哎呦我的妈！姐，你给我整瓣洋葱来，快！哎呀哎呀，尖椒也行。这稀碎呀，这都没有。我看能不能整个完美脱壳啊？能，就是有点恶心。有点液呀。对不起啊。哎呦我的妈，太热，老液了。这玩意儿挺好吃，就有点太液了这把啊，对不起啊，这个视频录稀碎。哎呀，看，太热了。这个里面还挺多的呢。哎呦我去！我操，想迷糊了。
今天来个红烧牛骨髓，看着特别有食欲。